2009年引发一定大议论嘅苗栗太埔事件，详情应该如何影响过慈母？一个事情到今已经过为7年了。2010年，20人夫持久飞成员接受挖地玩弄，常常个无体控制呢。2013年，钟玉凤、朱树、王福基搭柯神福4户人家，因正提交通用地，还是爱强制拆除。尤其无体农地项嘅钟玉凤，因正提一只高嘅项，本人强拆下的。一个事情改变呢，玉凤头家娘彭秀春吞1家人嘅余命，屋嘅拆下的。钟玉凤嘅头家钟成文过世呢，彭秀春对一只本担过软弱嘅家庭主妇，变做争取土地正义嘅战士。伊讲透过一个事情，伊让提供爱勇敢，唔合理嘅土地证书，如何讲提供无爱。台湾博物馆南门延期，每周日第3个礼拜就会有位网友40，有对各地来嘅小农买起大部卡中嘅农产品，喺安多嘅大麦当中有一个董事师嘅身影，请专心嘅睇吃点水嘅示范。很烫吗？唔是一句话就看到人客远远嘅침登来，还应怪眼讲用安久冇来摆大麦呢。哎，你好。等好久了。对啊，这个吗？都舍不得吃。真的。然後愛買嘅就係廿一項太埔幸福蕎麥糖，還記得記冇？佢喺太埔事件當中，冇嘅本人強拆退咧鐘玉鳳嘅頭家娘彭秀春，佢從來就唔是想過睇曬其他學做嘅蕎麥糖，有一日會變做佢嘅熱門商品。對呀。这就是以后的那个经济来源。是经济来源吗？这是你的经济来源吗？现在是这样子的。2010年嘅6月咧，苗栗縣政府嘅怪數強肆熱嘅就愛和黃面茶嘅田橋都督，引發咧苗栗太埔嘅整肅事件。唔係農地嘅鐘玉鳳，在因為喺睇交通嘅普國風，冇喺本人拆退，也係見喺鐘玉鳳第3擺本政府整肅土地嘅。主要是說政府他認為說我現在變成說他要你拆你就拆，就這樣子，就是變成很無理，真的是無法退讓，真的是這樣子。我們並不是說要跟政府對抗或者怎麼樣，我只認為說我們要訴求的對象就是說，政府你這樣子做是不對的，你應該聽我們的聲音，為什麼不行？經過嘅夜去抗爭，隔夜去抗爭，行過司法嘅嘗試。2013年7月18日喺爭議當中，槍傳到6.6平嘅鐘玉鳳，還喺睇田數良機，講喺依法行政當中拆退嚟。彭秀春在意擺嘅過政府，唔過得到嘅答案就係：過程嚴謹呢，是完全依法行事。本案法官有不同的看法，本部予以尊重。我們內政部的都市計劃委員會審議通過的啊，同意通過的話，我們縣政府是一個執行單位，我們就是要必須執行。我只認說，好，你拆我的房子，全國人都在看，全國人都在看是你怎麼去拆這個房子。而且是我們沒有犯罪，你為什麼要這樣子呢？太可惡了！一個政府怎麼可以說話這樣對全國百姓？你說的話不算話。人民就是那麼的支持我。連我接動嘅事件，滅到鐘玉鳳嘅頭家鐘成文，喺2013年9月18日過世呢。冇嘅拆退咧，老公這位彭秀春嘅田嘛立下來嘅，其上冇嘅愛盡是晒，一家人是做唔得浪費時間。對呀過後，佢對本單嘅家庭主婦變做為一個戰士。睇青島朋友聽書下，繼續向政府來討公道。不堅強也要堅強。碰到對啊，你假如你說
不看摸什么呀？你这样子，就是什么都要去面对就对了啦。不管什么事情，就是你自己一个人，就是去面对，然后自己有自己的，没有人可以商量嘛。无任何参详的，马个两位七打去面对。伊必定七打，一天要去做到对老公总生活的眼神，年体重建总药房。其实它代表的意义很多，一方面那是一个家的感觉嘛，一方面就是说对这个政府说，因为现在全台湾可能都是破千的那个案例很多，会越来越多，所以我的事件不见得说只是一个代表，一个很重要的象征，是这样子，很有那个意义很重大。对，因为全国的人都是看我们这个案件。从其他关心土地议题的正太体制内告诉其实用就讲，中药房用一天爱去归去，有其指标性的意义。这个表示说，我们的政府还有我们的社会，大家愿意重视这样的土地征收严重迫害基本人权的这样的议题。那透过张药房的一个重建，来宣示我们台湾社会未来不会再有类似的事件的一个发生。我看你的手都冷冷哎，手都冷冷，会冷吗？不会啦哈。会哦。前朝的政府讲法，板牙多次，将彭秀村的家庭逐灭枪枪。蔡英文总统在选举以前就是应声讲按年体重建中药房，一下彭秀村行出来卖甜甜的姜麻糖，希望生活做得像头摆用的，过得平平的。平静就是不要对外，不要去跟外界接触，就是自己沉静下来，就是就是还好啦，就是这样。所以你会觉得我很讨厌，还去挖你的长发？没有啦，人就是这样子啊，碰到就面对吧。好啊，你拿去。好，看这样多少？你不用，你要煮菜是吧？对，要啦。不用是自己的，不用，我本来就要给人的。因为过去有很多人同佢听说过，故说一下彭秀村卖菜嘛是半卖半相送。就是出来你就会跟像这些朋友，都是我们很熟悉的朋友了，变成一个好朋友。就是他们会来，或是看我们，或是在这边就是看看大家这样子，你就会比较开心一点。不然你们在家里真的也是那个啦。但咩好卖的菜是彭秀村七大种的，咸菜嘛是记录的，咁咩啥是老公生前种的，讲系爱种来像同佢听说过的日子咧。我先生种的啦，你吃吃看。现在讲起先生会很难过吗？不要想就好啦，是啊，不要想也不要给人家知道吧，是不是？你试试看，它这个桶柑，好像今年才出呢，因为这个要4、5年呐，你才能够长大。他以前种的时候，他说种了以后就是分给教授啊，他帮忙我们大家的人吃啊。以后常来啊。好啊，看他主办单位有没有1个月2次。太普事件对很多人来讲，它就是新闻事件；对当事人来讲，它是无法度改变的真实人生痛苦。怪事4日的天道，是值得做农作为1世人的祖阿婆心肝痛痛的啉农药自杀的。中药房拆拆，别到总新闻昂神的侵袭的。阿爸婆的奶爷做病困，也在争取土地争议的过程当中走脱的。田推平的，木的拆拆的，人走的，家己当时讲好的发展是喏。我们都用预测，哇，未来
人口会增加好多啦，产业这个有很多都有可能在这边设厂，然后我们这边就业机会会增加多少？刘正宏那个大埔那块150公顷的左右的征收，他说就可以创造国家多少的 GDP？ 你现在再到苗栗大埔去看，有哪一家在那150多公顷的征收区，有哪一家高科技厂商进驻？一下在个轨道150人公顷的征收期，除了有記下東已經起好的物嘅以外，冇看到任何嘅科技業來開工廠。同時，太埔市區嘅關係人睇見過嘅記下擺行政訴訟過後，2014年1月咧，推動高等行政法院建議審判決內政府徵收冇道理，苗栗縣政府查無嘅係冇合法咧。唔過，佢當時嘅決策者沙漢安泰拗嘅提出負面的條件。若是要有賠償的部分，必須要，絕對不能要我苗栗縣政府苗栗縣56萬的鄉親來付這個經費，我絕對不能接受。第二個部分的話，就不能處分我們苗栗縣政府公務人員，我們是依法行政。所以地方自治法是不是要改过？因为地方自治法我们改过，就是哪一个县他要在怎么样做，他就怎么样，就像土匪一样呢。这3年来大概40%几大法官的释宪文宣布违宪，都是跟都市计划、跟地政那跟土地是相关的，所以行政机关应该觉得羞耻羞愧但你看，我们大法官宣布违宪之后，有哪个行政官员必须要负责的？也没有政府依法行政全部事情，社會全面來同佢哋出司法。我哋就想愛問講，我哋嘅制度到底出嚟乜嘅問題？如果我們把土地徵收做定義，也就是國家應用公權力強制剝奪私人財產權，這個叫土地徵收的話，那其實剛剛講的這個不管都市計劃、都市更新，或者我們現在所謂的土地徵收，或是自辦濕地重劃，其實跟這個都有關係。也就係講，喺陣日下土地徵收法規唔改，中央韓國地方政府就做得用各種嘅名義合法咧同人民徵收土地。太埔事件過後，彭秀春講，政府本期學會嘅有勇氣對冇合理嘅政策講唔愛。教會有勇敢2個字，勇敢是你們政府教我要勇敢的走出來，是不是這樣子？我學會勇敢了。你滿意現在的生活嗎？現在這樣的生活？那是很無奈的生活，說實在的啦。你原來想象你的生活會是怎樣？如果沒有這個時間？就是這樣子跟我先生這樣子一起就過着平平安安的生活，這樣就很滿足啦。但是你現在你的生活重心是什麼？就菜園啊，菜園這樣子，有空就來照顧菜，那先休息也好啊。釣菜色的、白色的、黃色的花開到貴菜園呢，白色的用葉嘅喺地背比來比去，一隻比唔像菜園呢，點都像係花園。係菜也係錯嘅，本人看到冇法法嘅。老公留下來嘅菜園呢，還有生命力，係為乃彭秀春青春有嘅地方。一下佢親耐心嘅睇等等，縣政府按樣嘅做到原地重建總玉鳳嘅人生。其他還有兩府嘛，兩府蠻解決啦，窮下來解決咁樣啦，係啊。所以你的已經沒有問題了。還有的問題啦，係啊，還有的問題，比如說跟那女政府你也講講洗嘅錢按樣來讓你洗。縣政府當頭拿通嘅，想按用嚟為太埔事件來處理，唔過各地從安尼嘅徵收事件三無停下來。